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本期呢为大家带来的是这款PDX 隐忍升级代扣。我个人呢还是比较喜欢那个称呼喜诺比为隐忍，所以呢我以下称它为那个隐忍代扣。首先看一下包装，这个正面呢是泰梨的隐忍形态，还有这个隐忍代扣。其实说实话，就泰梨的这一整个外装形态，无论是它从这个皮套啊，还是这个武器啊，还是到这个变身道具啊，这都是同模换色。皮套呢，甚至直接把咱们这个卧弓的这个隐忍装甲直接扒下来啊！对，这个下巴呢也是扒的那个牛牛僵尸的装甲，就是连改都不改，直接往上套。带扣呢和之前这个发售过的这个绿色忍者带扣是大部分都是同模的。其实所以综上所述呢，这个形态是敷衍，真的敷衍，而且敷衍在方方面面。接着看回包装，包装的左面、右面、下面、上面，最后就是背面。这包装背面就逼格拉满了，整体呢呈现出的是这么个忍者风。还有这个泰梨和隐忍的特写，以及隐忍的这个标志性台词，包装非常帅气啊！就是说到这个，就不得不吐槽一下了啊！就这包装，不比某个打着 PB 限定，然后把玩法还给你写在背面，而且只有6个音效的最终带扣强吗？OK， 包装说完呢，咱们看回玩具本体。本体呢，大部分都是采用这个紫色成型色，这都成型色了，肯定逃不过你戴哥祖传的水纹。因为是单独发生的原因，所以呢，这个背面啊，它相比之前那个 DX 绿忍者带扣，头胶呢要少一点点。然后呢，这个带扣的底部呢，就是这里会多出这么一个台词按钮。变身前呢，一共是6句，单按即可触发，长按呢触发锦盒的变身。让我们先听一下音效，拔掉绝缘条，没有开机音。実は俺も仮面ライダーだってことは姉ちゃんには内緒なんだ。行こう、レンタロウさん。ここで諦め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俺が仮面ライダーとして戦うのは叶えたい願いがあるからだ。これをOK， 变身前的台词就这么几句。接下来呢，咱们联动一下腰带。变身之后呢，单按一下这个台词按钮，一共也是会有新的6句台词。OK， 咱们联动一下其他无声大带扣。
可以看到，就是变身的话呢，它只是报这么一个名字的，没有实际性的联动。和那个单体发生的代扣联动呢，那就肯定是他俩各放各的了。OK， 进行一下小小的总结。这款 PDX 隐忍代扣呢，应该算是戴哥在这个 PDX 系列的第一个试水产品。其实呢，这个隐忍代扣和后续发布的这个 PDX 忍者代扣才是真正的兄弟。至于这个 DX 忍者，它就是个意外。说回本款产品，它的音效呢其实不是很多，但是呢它有台词。而且呢，它是有收录这个锦盒变身这个，哎，这个就很爽。而且它的现在的现货价呢也不是很高，综合来看呢，它的性价比还是很不错的。喜欢的小伙伴呢可以尽早入手一个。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